在南投草屯有一名19岁女子在家中休克，紧急送医，但是在送医途中遭到一辆白色轿车恶意挡车，就算呢救护车驾驶鸣笛按喇叭，对方也不让路，家属是又急又气，痛批这名驾驶没有公德心。所幸呢女子送医抢救之后已经恢复意识，但这名恶劣驾驶恶意阻挡救护车可以吊销驾照1年。马上把详情交给记者尤燕慈。摄影观众透过画面，你可以看到，就在24号的晚上8点多，那么当时呢，这个南投的这一台这个救护车车上正载着一名年仅十九岁的一个少女。那么当时证明这个少女是呈现这个休克的状况，整个意识状况呢非常的不清楚。那么家属呢就坐在这个救护车上的副驾驶座，非常的着急，因为担心这个女儿的状况。不过就在整个这个救护车送医的途中呢，却遭到了一台白色的一个国产的自小客车，疑似是恶意阻挡救护车的一个状况。那么当时呢救护车猛按喇叭之后呢，这一台这个轿车呢才略略的往右来偏移了一下。带您关心当时的情况。恶意的阻挡救护车跟消防车辆及警备车辆，有加重罚则跟吊销驾照1年，不得考照。那么当时这个救护人员是转述呢，由于当时车上是载着一名19岁的休克少女，当时是状况比较危急，所以呢才会一路呢是超到这个对向的车道，就是为了要把握这个黄金的救援时间，将这个少女呢紧急送到医院，就没想到在途中呢却碰上了这台白色的自小客车，疑似是恶意阻挡救护车的一个情况。那么当时这个家属呢非常的着急，也在副驾驶座呢大骂呢实在是很没有公德心。